点蛋糕吧。先放吧，我等会再吃。这可是我特意给你准备的，你尝尝啊，味道不错的。陈总，这是孙经理让我交给你的文件。奶油蛋糕啊，样子这么丑，哪儿买的？不过味道应该还可以啊。你喜欢吃蛋糕啊，拿去吃。真的？那谢谢沈总啊，正好该吃饭。你干嘛？沈总，你看他。哎呀，那么丑的蛋糕，让人吃一口呗。就是嘛，哎，来来来，我们一起吃，来，哎，哎。好看吗？好看。今天冉冉和梁小川在家里烛光晚餐，让我晚点回去。要不咱们也出去吃个饭，顺便看个电影，约个会。今天来不及了，我得赶紧把计划书赶出来。哎，对了，最近天冷了，打个车回去吧。哎，石哥，对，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就上次跟你说，你帮我看一眼你们那边的造血剂报价是多少？多少？43是吧？43，我看一下。雪山眺望的世界，是我还没有发现的焦点。想要在你看得见的世界，带你忘掉不快乐的情节。想要飞到